好，各位，今天有幸来这里面跟大家见面，与大家一起分享我所看见的高中教育。刚才我看到在座的观众大多都是刚刚经历高中的生活，而且我也看到我教过的学生在这个现场做组织的工作，感觉到特别的亲切，正像这个主题一样充满了温暖。那有可能我在下面讲到的呢，是我对高中的观感，有可能负向的思考多一些，我不知道跟大家能不能引起共鸣，我只是想唤起一种思考。另外呢，我想大家也刚刚经历高中的生活，可能有一些改变我们也没有发现，或者在高中学习经历的时候也没有注意得到。让我们就由我在学生和家长当中所做的2个问卷当中开始请大家看这里的问卷。在这组问卷当中，我针对学生想了解他们的作息时间。实际上，我所在的高中是一个比较好的中学，当然我讲的不仅仅是我所在高中中学的一些现象。这个数据已经明确地显示，近60%的学生他们晚间睡眠的时间是11点之后。大家可能想，这在我们大学生当中太普遍了但是大家要考虑这是高中的这种现状。所以呢，我们可以得出一个信息来，他们是过着非常清苦的生活。我们再看下一个问卷。我想问他们在学习当中遇到的最大的困惑。不出意外的是，大多数同学的回答都是在抱怨复习、考试、考分、成绩这些焦虑的问题。应该说在3年的高中时光当中，他们就被浸泡在这样的一种氛围里，长期的压抑，有时候经历考试前后短暂的亢奋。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他们少有闲暇去思考更深刻的人生问题，他们也没有空间去体验更多的生活的广度。我把它称为苦行的奋斗生活。他们就像苦行僧和清教徒一样，过着很单调乏味的生活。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对于人生的目标来说，他们实际上可能仅仅就确定在分数上，这可能是社会文化和家庭的期许所造成的一个必然后果。也就是说，我想表达的意思，高中的生活分数被赋予的意义过大了。有一个奥地利的传记作家叫茨威格，他曾经说过一句名言，说一个人最大的幸运就是在他人生的中途，也就是在年富力强的时候发现自己的使命。刚才的这位演讲者他已经发现了自己的使命，我不知道是在什么时候开始的。如果这种使命要是在高中的时候发现的话，我相信这种力量一定会更大。这就让我联想到，实际上我的学生当中，多数人他们往往在学业上没有确定的兴趣，都是在高考报志愿的时候填上了一个可能自己不太了解的专业。那么我们联想一下《中国好声音》里边的歌手他们面向导师的时候，往往做这样的表白，说我喜欢唱歌这是一个很催泪的一种说法。可是如果我们问一问每一个高中生，我相信会有极少的学生发自肺腑地说我喜欢学习。这就是我所发现的高中生活的一些现象。可是呢，我们国家的科学、教育、文化的事业要想获得突破性的发展，还必须要有更强大的力量。请大家看看著名科学大师爱因斯坦的这段说法。他在《宗教与科学》当中说，只有那些做出了巨大的努力，尤其是表现出热忱献身的人，才会理解这样一种宇宙宗教感情的力量。唯有这种力量才能做出那种确实是远离直接现实生活的工作。为了清理出天体力学的原理，开普勒和牛顿付出了多年寂寞的劳动。他们对宇宙合理性，而它只不过是那个显示在这个世界上的理性的一点微弱反应的信念，该是多么的深挚。他们要了解他的愿望，又该是多么的热切。只有献身于同样目的的人，才能深切地体会到究竟
是什么在鼓舞着这些人？是什么给他们以力量，使他们能够不顾一切的、不顾无尽的挫折的、坚定不移的忠诚于他们的志向？这段话很长啊，我们都知道爱因斯坦是一个伟大的科学家，可是这个标题是宗教与科学，爱因斯坦是想说，真正的科学精神实际上是超越世俗功利的一种信仰。而我们有多少的学生在学理科的时候、学工科的时候，他们想到的是想为科学倾覆自己的终身呢？有可能在这条路上，最终的代价是寂寂无名。我想说，可能在西方的科学史上，爱因斯坦、霍金这样的成功者，他们背后有一个庞大的基础，这些人具有宗教信仰一样的科学精神。而在我们的现代的教育制度之下，这样的科学精神已经荒芜了。而我们在中学的基础教育，甚或是更高一点的教育层次，我们想的主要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经济发展的眼前利益的需要。这一点，在国家和社会的层面来说呢，就是 GDP 至上主义；在个人和家庭而言，就是一个职业的安全保障，就是希望我们的孩子有一个好工作，有个好大学，将来有一个好前途。真正想要从内心当中仅仅是对于知识的渴望和热爱，仅仅是因为这样的一种兴趣去奋斗的学生，实际上我想在少数，不是没有。我们拼的是个概率，我们这样的学生少了，可能想要在科学领域获得突破性进展的可能性就降低了。为了能够更加有力的论证这样的一个观点，请大家去看，可能很多同学都知道，这个马斯洛呢是美国著名的心理学家，他写了一本旷世的心理学著作叫《动机与人格》，他这里面强调了，实际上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人有各种各样的需要，基本上来说有5种吧。这5种需要呢是生理、安全、爱与归属、自尊、自我实现。按照他的理论，人的各种需要是逐层、有顺序的接连而逐渐适应和完成的。换句话说，在一个人同时失去了食物、安全、爱与归属的情况下，他会首先选择食物，因为要保障生理的基本需要。同样，在完成了生理需要之后，才还会有安全的考虑。现在我们用现代的基础教育来观察一下这几种需要。我认为，大多数的教育的需要是为了安全。刚才已经提到了这一点，就是希望好大学、好专业、好工作，以保证自己将来生存的基本基础。我多次强调这一点，我也是生活在现实当中的人，我无意反对它，我只是看到了事物的另一面而已。那么再看其他的需要，我们的学习活动是不是属于爱与归属的需要呢？应该是的。一个家庭经济的权利就是培养一个我们是独生子女的基本制度，培养这样一个家里唯一一个孩子，希望他能有更好的事业和前途，这都是无可厚非的。可是分数至上的原则使我们的社会在教育的领域里边变成了考试的江湖，分数的丛林。所以竞争大于合作的现状使学生之间、家庭之间、老师之间、学校之间主要是竞争。这种竞争我想就会稀释友情和亲情。我们在社会当中比较常见的父子反目、师生的冲突、家校的矛盾，都是它的具体反应。那有时候我在接自己的孩子放学的大学门口，会窃听到妈妈们他们谈话的主题，90%以上都是在谈成绩、分数、补课班这样的话题。如果偶尔我听到他们夸一下对方围巾的颜色，我感觉他们可爱了很多，就好像是突然之间从女巫化为了天使。说了这些关于需要层次的理论和现在的学业比较重要接近的，应该是最后一个了，就是自尊和自我实现这2个层次实际上，成绩高的学生一定会有至少短暂的自尊，因为成绩高会被周围的人所肯定。可是我们要考虑一个问题，它是短暂的，因为考试总是经常的出现，也有可能在下一次考试之前，
他会处于焦虑当中，因为他不能维系这个成绩。可是这仅仅是这个群体当中的绝对少数，因为大量的人在后面，大家都想争那个顶端，在那个分数的食物链的顶端。那么大多数的人呢，换句话说，他们的自尊就被稀释了。最后一层，马斯洛这个心理学家认为，人的高级的需要之一是自我实现。那后来他还有一些理论说有自我超越。自我实现是什么呢？他认为一个人，他原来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本质是什么样的，他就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人，然后他就要拼尽一切去实现那样的一个目标和理想。在这个过程当中，他才会获得一种高峰体验啊。我们的汉文译法还有一种巅峰体验的，这种体验呢，表达的是对事物终极价值的一种触摸啊。这个触摸有可能是稍纵即逝的。那么，经过巅峰体验的自我实现的过程的学习活动，应该是极为主动的、自发式的、具有创造性的活动啊。我当然希望我们的教育能够培养出来，他们在学习当中仅仅是因为这个学业本身的兴趣而释放了这样的一种自我实现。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他们能坚持下去的话，我们国家可能就会冲破钱学森之问这样的困境。钱老是著名的科学大师，他在临终之前呢，提出了一个令人反思的问题，就是我们的教育为什么不能培养出拔尖人才来？为什么不能呢？基于刚才我们的分析已经很清楚了，我认为就是我们的功利倾向过于严重了。可是我在这里边严肃的声明，这是基于群体的。要是对一个个体的家庭而言，包括我在内，我也不可能否定追逐分数的现实，因为它背后有强大的社会力量在支持它。我们这个民族是一个具有悠久的考试文化传统的民族，史上的科举制度就是明显的例子。而在当今的社会当中，我们的社会福利制度还有待完善，人口众多，就业压力比较大。在这种情况下，如果制度不变，不考虑考试分数的问题，这是傻瓜。可是，应该有人站出来，去说明这样一个真相。这个真相就是，我们应该在基础教育阶段赋予分数以外的内容以更高的意义。我们不是在否定分数的意义，只是我们认为它所占的比重过高了。基于这一点思想，我曾经思考过这样的问题。一个人的人生的意义，如果是空虚的，它必然会带来虚无，必然会带来彷徨。但另一方面，如果一个人的人生它的意义是一个单调的，它的危险会更大，因为这种惯性所带来的凝固和停滞，使他不可能有更深的思考。基于这样的一种想法，我们的问卷还要继续下去。请大家看我在问卷当中问学生，你认为高中生活最重要的意义是什么？选 A 项的同学居多，大家能够体会，你懂的这一点是吗？占多数我刚才讲这无可厚非。可是有些同学在下面做了这样的回答，令人眼睛一亮，就是要找到自己的梦想。而且还有一个学生说，要完善思维，形成对诸事的看法，睁开眼，理性的看待世事，提升各方面的能力，成人。我没有办法做一个严密的科学追踪，因为这是一个不记名的问卷，看不到是哪个孩子说了这样的话。他应该有非常深刻而广泛的阅读，使他的人格塑造更加完整。还有针对家长的问卷，您最希望孩子什么样？选 A 项的多也可以理解，可是有一个家长他说让他成为想成为的人，这句话就暗合了马斯洛说的自我实现，就是他确定了一个目标，为之奋斗终身，然后获得高峰体验。如果有这样一个家长的思想的境界，这孩子是多么的幸运呢？在前面已经问到了这个问题当中，有一个孩子的回答令我们反思。我说你在学习当中最大的困惑是什么？他说从哪里来到哪里去，这明显是
是个哲学问题。那我后来在问卷以后联系某个高三的某一天，在学校的走廊里面遇到了一个在那里彷徨的孩子。这个孩子手里拿着手机，已经是上课时间了。我是一个老师，而且是学校的一个管理者，我们的遭遇就是在借助一个逃课门事件。可是他脸上表达出来的是有一种非常不屑的样子啊，这通常会令一个老师更加气愤，是吧？我今天回想起来，我的幸运就在于当时我选择的倾听，我跟他交流，我们在办公室里边从11点穿越了午饭，然后在下午上课1节课之后，我才把他放走。我们在这2个小时的时间里面谈论了什么呢？基本上他时而不屑的淡定，时而激动的亢奋，就在表达一个主题，就是学习有什么用？学好了有什么用？有好大学有什么用？将来有好工作又能怎样？大家知道我的困境了，是吧？他问的是哲学的问题，是人的自我价值的定位的问题。我不知道我怎么回答的了，今天已经忘掉了。这说明这个答案也没有确定的答案。这个问题没有确定的答案，而且答案可能会变。这个孩子在跟我谈话之后，我借用媒体的官方的语言模式说情绪稳定。之后呢，他进入到复习当中去，高考考得非常好。是我不能做这方面的广告啊，考得确实挺好的。我想生活和时间会给他答案。这个问题的提出，使我对这一个时代的孩子抱有了某种希望，包括刚才那个家长的回答，这种希望弥足珍贵。今天在这个舞台上，我很想借用罗曼·罗兰的一句名言来结束我的演讲。他说：生活当中只有一种英雄主义，那就是发现了生活的真相以后依然热爱生活。那么在此，我站在这个平台跟大家分享在高中的故事，就是想提出一个问题。我知道这个问题我无能去解决它，但是这种怀疑思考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我们也不是一无是处。我们看到这个时代由各种信息源透视出来，一些学生和家长他们有某种可贵的精神，那是一种巨大的希望。谢谢大家。